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陆陆创作中，我是哲。好，那认识这个频道的朋友呢，大概知道我比较多是使用DaVinci Resolve 剪辑。那音乐网站这3、4年来，我一直都是用 Epidemic Sound。好，那我先说这支影片呢，也没有被 Epidemic Sound 赞助，只是上个月的时候，我发现他终于推出这个 Epidemic Sound 跟 DaVinci Resolve Studio 的这个 App。那我当时真的是非常开心，因为就觉得哇，好像等了好久的那种感觉。那我觉得在剪影片的时候，除了音乐、音效，真的会花非常多的时间。比如说你剪完一支影片，你要打开音乐网站，然后你要依序的去找到这些你想要的音效，并且将它们下载下来，然后再汇入到软体里面。本身我就觉得有点麻烦了这件事情。那好在它终于推出这个插件。那网络上搜寻 Epidemic Sound 呢，它写它总共有4万首的音乐以及170种不同的风格。那首先我想要讲，就是我觉得 Epidemic Sound 它的音乐品质真的是非常的好。那有些人可能会觉得它音乐稍微比较无聊一点，那我觉得是因为它的起承转合比较完整一点，所以想要找到相对应的部分呢，就需要花比较多时间。那不过我自己是还蛮享受这个找音乐的过程啊。好，那可以看到在最上方呢，它主要分为这个歌曲跟这个音效。好，比如说我觉得这一首还不错呢，我可以点到歌曲里面呢，它就会推荐这个相似的音轨给你。那针对做短影片的朋友呢，你也可以在歌曲下面选择这个 Create Versions， 在上方呢，你可以拖拉你想要的片段，并且 Use Selection， 它就会用这个片段呢来帮你制造，比如说15秒、30秒、45秒、60秒的音乐长度。那很酷的呢，还有这个 Search by Video。我点开之后呢，可以拖入影片呢，它就会帮你找寻灵感。这边有一个我很喜欢的电影《王牌冤家》，好，我将它放进来。好，那我就选 Get Recommendation， 它就会推荐一系列的歌曲给你。那你就可以边听音乐呢，边看画面，看你觉得味道有没有对。好，那这个符不符合呢？就见仁见智。不过我觉得它的大方向至少是对的。好，我们再试另外一个。那我有点难解释为什么我这边会有，但我这边刚好有一个杰哥不要的片段。那总之呢，好，我将杰哥不要放进来。好，我 get recommendations， 我们看一下。那我们回到正题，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我期待很久的这个 apps。我们在右上方呢，点开这个 apps， 可以看到在插件下方有这个 DaVinci Resolve Studio。好，那点进去呢，就有这个 Mac 跟 Windows 的下载点。我们这边也来顺便提一下价钱。Pricing 呢，我用的是这个年缴制。那年缴制呢，就是1年缴$120，那换算起来可能差不多3500到4000中间。那它可以让你在一个平台上无限制的使用。好，那这边可能有人会疑问说，那之后我取消订阅，那我之前的这个盈利资格会不会被剥夺啊？那其实这部分是不用担心，因为 Epidemic Sound 它看的是你发布影片的时间。假设说你在发布影片的时候，你是有这个会员的，那即使你之后取消会员了，也不会受到影响。那下载完成之后呢，我们打开 DaVinci Resolve， 我们到上方的 Workspace， 到 Workflow Integration 这边呢就有个 Epidemic Sound。好，那其实点开之后呢，它就跟我们在网站上看到的页面差不多。好，那在这边呢，你所有下载的音乐跟音效呢，它就会直接的汇入到你当前所在的资料夹里。比如说我到 SFX， 我随便查一个，我打个 Water。可以看到这些音效呢，就直接被我们汇入到左边的素材库来。其实这样子就可以很快速的呢，去帮你的画面配音。好，那我再加个音乐好了。
配上画面跟调色。好，可以看到这样子找音乐跟找音效呢，就变得很方便快速。那再教大家一个小撇步，我们打开这个插件，到右上方，我们点开它的 Settings， 在这边呢，你可以选择你储存这个档案的位置。如果我将它放到这个我专门用来储存 DaVinci Resolve 音乐的位置的话呢，我只要再将这些音乐呢拉到这个 Power Bin 里面。好，那这个 Power Bin 呢，我可以到 Media Pool 的右上方。点开 Show Power Bins， 好，再将我这个存放音乐的资料夹拖放上来。那这样子呢，只要随着时间累积，你就建立一个自己非常完善的一个音乐资料库。那这个对剪辑来讲是非常非常有帮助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个简单介绍一下我使用的音乐网站 Epidemic Sound 以及它最新的这个 APP 插件。好，那影片大概就到这边，祝你创作愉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